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麻包熊。没错，我发现了一个新的物种，有没有看到？在右上角，来看有没有办法收服它。太棒了！我的门票又可以卖更贵了。哦，甩出去了！它跟大象一样狂暴，都是把我甩出去啊，好扯啊！点。真的帮他用一个栖息地。他不能撞公牛。扭不过去。又发现一个新物种了，不是，是两个，到底要驯服哪一个啊？不过我最终还是决定长颈鹿，不过看起来会撞到它，我应该要急转弯，希望可以驯服啊。3，开始哦！加油，驯服！不会吧？妈！我又回来了，我发现我根本没有撞到那只斑马吧？怎么会自己死掉？请看 VCR。你看，差很远哦。结果竟然有没有很扯，对不对？